公子，来喝一杯啊！别冲动，打草惊蛇。不仅要打草惊蛇，我还要打断叶浩然的腿。稍安勿躁，听我的。来，公子，喝酒。看你的模样，定是刚入红尘不久。我替你赎身。这话我怎么之前他也跟你说过？公子说笑了，妾身卖艺不卖身，在这群芳楼里过得挺开心的。姑娘还是考虑清楚吧，这烟花之地毕竟不是久留之地啊。好啊，老娘今日就要休了你这个负心汉。凤求凰，手要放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姿势才更舒服。那这只手是否应放在这里？公子果真天赋异禀。姑娘可否从我这琴音中听出天长地久之情韵？青洛，只怕是此恨绵绵无绝期呀。林修读，你就是这么带队训练的？嗯，哎，青洛，他这个事情吧，确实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今日我让你感受一下背着我偷香窃玉的下场，怎么样？哎呦，青洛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解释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是吗？活该！告诉你这事没完，臭男人！行了，行了，听我解释。